沿着这条路进的不容易啊，一路弯弯曲曲，而且这边啊没有一辆车。这边还有当地老乡种的一些豆角。对面是一处小镇，底下就是著名的幽水河了。这边的河水很深，将近有40-50米，河面的宽度将近有200米左右。再过去就是里耶古城了。好在这边通公路啊，而且都是水泥路面。这上面有户人家养着牛，现在整个寨子已经全部搬迁走了，房子所剩不多。刚刚和这位养牛的大叔我们谈了会儿，他说现在村里面还有一栋房子，闲置多年，破破烂烂啊，想要在这边租房子只有那一栋了。那找到位置，现在我们走过去，带大家一起去看一下。非常喜欢这边的环境，幽水河的河面很平静，水也很干净。看对面的大山，几乎好像没什么大树吧，都是一些灌木丛。这边距离县城啊将近有20公里，距离镇上也就3公里左右，交通也是挺便利的。这也是差不多一处无人村了，靠近幽水河边，房子就在镜头的前方。河里面的倒影，感觉就像一幅画一样的。幽水河里面还有行船呢。小镇还是很美的，房子都建得很好。这边的地里面种了一些玉米，这边还有很多柚子树，上面结了很多果子。非常安静，这边啊基本上是碰不到人。以前当地的村民都靠在幽水河里面捕鱼为生，现在不能捕鱼了，大部分都去打工了。我们要去看的房子就在镜头的前方，破破烂烂的，房子的旁边啊都长满了杂草。我们还是走过去给大家看一下吧。就像刚才那位大叔所说的，现在想到河边环境好一点的地方租房子几乎是没有了。以前寨子里面房子很多，随着大家陆陆续续的搬走了之后，房子也拆掉了，那基本上所剩的房子就不多了。看这里有处码头，待会儿呢我们看完房子之后，带大家走到码头边看一看。这一颗好像是金蛋子，长了很大了，好高啊！但是没有看到结果子。房子啊依然还在，但是破旧不堪，见证了岁月的沧桑。这边房屋的地基依稀可见，但是里面都长满了杂草。这里有棵猕猴桃，结了很多果子，再过2个月就可以吃了。这栋房子拆下来的瓦片全部堆积在院坝这块，看那底下以前都是房屋地基，可惜啊都拆走了。下面还有艘船呢。以前这边的房子啊都是紧靠着河边而建。这户人家的地理位置倒是挺不错的，这边是他们家的杂物间，现在堆了一些木柴。
院子没有多宽，长满了竹子。这边有棵枇杷树，这里还有棵铁树。非常破旧的房子。看这边还有他们家的一些衣柜，全部拿出来了。这个门呢还上了锁，看得出好像偶尔主人家好像还是回来的。这间房子啊，拆的只剩一间了。以前这也是一栋3开间的木房子，立柱还在呢。实际上这样的房子把它清理出来，看这些立柱还挺好，还是可以修出来的。我记得去年我们在河边修的那栋房子啊，也是很破破旧旧的，修出来之后也挺漂亮的。这边啊，竹林已经全部长到院子里面了。这边好像是他们家的灶台，这里还有2间，也是他们家的房子，还有个旱厕。很多人说我拍这样的房子究竟干嘛呢？实际上我想说啊，在农村里面，如果你们要找一些好的房子去租的话，尤其像河边的房子，基本上是不可能的。因为好一点的房子，老百姓是自己留着住，只有破旧一点的房子，它可以重建。像这样的房子啊，它是不能够再去领证重建的，只能说重新的改造维修是可以的，房屋的产权还在，所以说你只能重新的去维修。这个房子的主体倒是挺不错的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立柱啊都挺大根，3住4的房子，进深将近有6米左右，楼层高度有4.5米左右。房子是背靠着大山，面朝大河，底下就是幽水河，距离河边呢将近也就4-5米左右。外面的地倒是挺宽的，非常安静。而且把这边的竹林全部砍掉了之后，有空余的地方倒是挺多的。这边也是2间，清理出来之后可以作为茶室，也可以作为一个户外的凉亭或者厨房，都是挺不错的。旁边的竹林可以保留下来。其实我觉得改造房子就是要选择环境好的、有难度的房子，改造出来才有成就感，对不对？这个房子并不差的，它的主体倒是挺好的。地理位置也挺高，因为底下有水坝，大家不用担心啊，涨水了会把房子淹没。这边的海拔将近有300米左右，因为房子是靠近河边，到夏天也是非常凉快的。如果熟悉湘西的朋友应该都清楚，幽水河呢是我们湘西的母亲河。自古以来，从历史的记载，在2000多年前的秦朝，也就是楚国，我们这边是属于楚国。后面秦国统一了之后呢，我们这边划分为秦国的范围之内。在这里过去将近有20公里左右，就是著名的里耶古城，那边出土了2000多年前秦国时期的秦简，在一口井里面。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去查阅相关的资料。幽水河呢，自古以来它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交通要道。在古时候啊，我们湘西的交通是非常闭塞的，所有的一些商品呢都是靠着幽水河去转运的。幽水河呢连通了洞庭湖还有园林那边。我们这边呢，湘西盛产的是木材还有桐油，从这边拉出去，然后呢再从洞庭湖那边运送一些原巴布匹回来。所以说幽水河两边的房子倒是挺多的。我走过很多寨子，其中啊有些大寨子有码头的位置都有一些地主人家。但是今天我们所来到的这个寨子呢就没有看到了，估计以前这边也是很热闹的，只是说
底下修了完米坡水电站，修了水坝之后，很多地方是淹没了，所以呢，房子现在看不到了，零零散散的，整个寨子只有几栋房子，确实啊，挺可惜。我拍这栋房子的目的呢，也就是想告诉大家，房子的地理位置很好，确实值得去改造修建。待会儿呢，我们走到河边去给大家看一下。这底下有处码头，就在房子的前方。我还发现这里有棵柚子树，还有棵梨子树，都结了果子。以前这户人家的房屋地基更靠近河边啊，可惜都拆了。这处码头不知道现在还使用吗？底下有好几艘船呢，都是木船。平时沿河两岸钓鱼的人还是挺多的。对面的小镇也是沿着河而建。很不错，我发现这栋房子的外面扩建的空间还是挺宽的，直接打上柱子，可以把整个院坝加宽很多。不知道大家看得清吗？房子就在尽头的前方，独门独院的房子，靠近河边也就几米吧。那边的路还可以开车过去，不知道通往哪里。朋友们，我觉得这里的环境真的挺不错的，而且这样的房子确实，如果租金很便宜的话，值得去改造、去维修吧。我们去年修的那栋房子和这栋差不多，都是破破旧旧的，修出来之后也挺漂亮的。好了，我是石头，喜欢我的视频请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